原煤的灰分只有2，这是煤吗？洗精煤也达不到这个标准吧？对于晋陕蒙地区的煤矿，对于这个指标也许是可望而不可及的，这就是新疆煤的特性。以前呢，这个煤也就是180块钱，现在呢，这个煤被越来越多的人认可了，用途也越来越广泛，并不是以前的单一作为动力煤来使用了。不要急，我知道你想知道这个煤矿的名字，先看看这个煤种的神仙指标吧。泉水7，注意啊，这个煤不同于别的新疆煤的一个特点就是低水，灰分2，挥发40，固定碳58，交渣特性4，全流0.2，低位发热量7000。对于它的这个指标啊，这个价格真的是白菜价，千万不要把这个煤送到电厂，太可惜了。这个煤有更大的价值等待你们去发掘。这个煤矿同样也是中煤下属的煤矿吉朗德煤矿，同样在我们美丽的巴里坤。心动了吗？关注晋商在江，带你看看不一样的煤炭市场。